国光帮忙，老四了，自我介绍。嗯，有大家好。是的，那你有没有什么过人之处？好，完全没有。好，你有吗？我有。你是什么？就是只要是男人看到我，都会神魂颠倒。男人看到你都会神魂颠倒，哪一点？流连忘返，当然是我的身材。我觉得这个是人妻啊，我觉得他狐狸精啊，什么人妻，那你神魂颠倒都来了。来，三围报一下。32C、25、33。哎呀，这个对不对？32D。老油条了。23, 这个当阿嬷了吧？是，应该是这样。好的。各位命理师，首先给你们看的第一个项目是腿项，来，叮叮，这是一号的腿项，哦，直，摆姿势，摆了哎，哎呦，剪刀脚，注意哦，OK， 请拍二号腿项，二号有点站不稳，需要扶啊。好的。你是对于这两位的腿相有什么意见？詹维忠，我觉得腿相的部分要用闻的，你要去闻他的腿啊？对，要闻一下腿，对。好回答。我在电视现场仿佛听到有人被打的。对。我觉得是腿相，各位对于腿相来讲有什么样的意见没有？有没有特别要讲的？对，我觉得他的腿相整个。谁？二号的腿相没什么大差别，他整个往上撩上来的那个动作有没有哈？应该是属于人妻。为什么？为什么？由下往上慢慢的对男人的那种的感觉，他非常敏感。哦。那刚刚第一号那个是这样子，那就感觉就是像我觉得好像没有结过婚的感觉。哦。我来判断有点嫩哦。对，目前判断是二号。没什么女人味就对。最重要是小腹，二号的小腹比较大一点。比较大一点，我怀疑他是结过婚的，他有那种情束口的嫌疑，对，有穿束裤的可能，束缚，我觉得啊，应该是二号，为什么呢？但我的角度还是从很理性的来看啊，人妻啊，因为经验比较多，腿应该是肌肉比较多，是哦，各种经验，常常会运用到腿的肌肉，要生小孩有没有？姿势的问题哦，姿势问题，对。然后呢？所以他的腿比较有肌肉，有肌肉。二号看起来比较像，而且还有可能他抱小孩抱久了，对不对？对，而且你看在等待的时候啊，他比较会搔首弄姿啊，你知道吗？熟女的特色，对，那所以我觉得二号是就有经验的，就对了，而且膝盖那个皱褶比较多，是，而且有旧伤口，膝盖皱褶多，对。等下谁说膝盖很皱啊？对，皱的境界吗？皱，对，皱褶，皱褶，膝盖皱褶多。你看一号就不会，对，一号嫩，一号不会，一号哇塞正，你看正，小女生，你俩很专业。那第三位。好，可以要求一下他们做一些动作吗？例如说要那个蹲下看一下。哦，蹲下啊，起立蹲下，蹲下，你先要起立蹲下的。对，要不你没有底。一号，因为毕竟还有体相嘛，体相开始。这什么东西啊？没有诚意。请问你的情况跟我有什么不一样？你最起码这样嘛。是不是？对啊，侧面，预备 ，Go！ 对不起，因为一号有在包公主，刚刚那个剪钢筋有没有？起立蹲下，预备，请开始。对，这就是人妻。这个人妻，这个姿势，这个人妻就是人妻，因为他有某种的矜持，知道吧？那少女还没结过婚的，来吧，看看这样子，应该是二号，目前越来越像了，但是不能太武断，用宝贝的方式，卦象告诉我，好像二号不是人妻，好，继续，如果是神棍，不是，你刚刚是有寡妇。判断错误，不好意思，气死我了！不好意思，各位老师，第二阶段非常重要哦，因为看手相哦，来，男左女右，请降，渐渐，一二三，好漏财哦，
哦，这漏财漏力。再近一点，再近一点好不好？特写再大一点可以吗？哎，再大一点，再大一点。哎，对对对，这样这样这样。等一下，再一个。那什么东西？来来来，放大放大。有人说那边有，那边是婚姻线。有那个婚姻线的话，就有小孩子，哦，生过几个。好，好，以上来二号。哎，人妻人妻，哇塞！转一下，家事操劳啊。来，这里。这样。哦，对，好不好？哦，你看孩子不知道几个。来，请问一下谢老师有什么意见？我们相学里头有讲到体相哦，体相的部分大部分来说，会觉得手感觉上比较稍微粗一点点，比较有就比较帮夫运了。是是，但是我们讲一号感觉他的不管是刚才蹲下来姿或者他手上的那个感觉上面来说，他比较像是良家妇女型的。哦，一号比较像良家妇女，不是吗？二号没有，二号就是就比较这个另外一种帮夫运嘛，对，特种行业之类的，就是感觉就是不太好。是是是，二号比较命苦之类的。其实如果比起来啦，就我们以古代的人会认为说这样可能就是他比较有机会接触，那个性比较活泼，会比较可能就是比较有口福啊，有什么。但是一号的感觉比较像妈妈型的，就是以后娶回家就家里头。哦，谢老师是不一样的看法。对对对，如果以两条结婚线来看的话，我觉得一号的感情呢会稍微一点波折哦，因为他的结婚线呢有点向下。有点向下，所以呢，如果倘若他结了婚的话，其实他的跟夫妻之间关系会比较多的分歧点，是是是，对，可能会有一些，或者说他老公的体力不太好。但如果以刚刚那深蹲的感觉来讲的话，我觉得一号也是有人气的那种现象。有哦，对，就蹲得很深就对了，很蹲，有比较用力的蹲。叫他做什么，他就草草了事。对对对，因为没有感觉，没有热情了。我觉得如果看了手相之后，因为从前面上面延伸到侧面呢，它其实跟婚姻还有感情交际有关系。你反而看了手相，你会觉得一二号它都像人妻，甚至一号又多了一点点啊。为什么？因为一号的手相这个地方啊，生命线浅嘛，薄嘛，看它，所以它身体不是非常的好。所以那在内里非常不是非常好的情况之下，他又很可能是有时候家事操劳，或甚至哦，对对，可能性可能是劳心劳力，身体比较寒的那种。对，性生活旺盛也是啊，或者在生小孩的期间也是。那所以反而首相看，因为二号的首相也仍旧是感情平凡，那所以一二号看起来虽然都像人气，反而首相一号多一点。哦，对，翻盘了哦。看完腿相以及首相，每位命理老师都有自己的看法。但到底谁看得准？能猜对哪一位才是人妻吗？来，请举牌，你们觉得谁是人妻？哦，这个好难的。一、二、三。啊！我们也要，我们也来着。嗯。一、二、三。等等等等等。怕怕死了。五、好、四、三、二。一二二二二一一哦，哇塞！所以谢老师觉得是一号，虽然二号的，哎，不好意思哦，小腹稍微这边比较明显一点点，但是我觉得一号包括他的可能包括走路的姿势，那个还有他刚刚提到这婚姻线上面来说，他会是他体质虽然比较虚寒呐，但是他就是像，对身体比较没有那么理想的太太。我们要揭晓，哎呦，各位，几家欢乐几家愁啊！来，一、二、三，有没有？难，我跟你讲，难猜，你知道为什么？他虽然是单身，对，他过的仿佛是这种老妻子般的生活，你知道吗？对对对，嗯，我跟你讲，只有结过婚的人才会穿那么摇摇，是吗？现在年轻人都这样穿，好不好？哦，其实没有呢。没有，我跟你讲，越结婚的女生越喜欢打扮，对，真的吗？没有结婚的对女生反而是邋邋遢遢的，所以她后天出家了，后天出家了。
刚刚老师说你身体不好，你身体信任感。这个我就不知道，可是我身体其实从小就没有很好。那你是真的草草了事吗？什么草草了事？就是讲赶快那个啊。没有吧，我不知道。赶快赶人家走。那你都是、啊、你都是怎么样？现在很单身吗？你都是怎么样？单身多久？一年吧。一年。老师，为什么他以他这样的条件，这样子的身体，为什么会一年都单身？是眼光？你什么星座的？金牛座，没关系啊，老师不用回答，我们问他的。有谈了，是要我？他害怕。金牛座为什么这样？其实就单独讲演艺圈的来说，你会发现金牛座的人常常都晚婚。我举两个男女各异的例子，男生像九孔，女生、像有一个两性专家叫什么？许嘉瑞，你会发现他们都是很睿智的男生女生，工作也非常成功。可是金牛座有一个很刁钻的一点，就是你常常问他你爱什么样的对象，金牛都会跟你讲没关系，我觉得合得来，有缘分，有感觉就好。但骨子里其实金牛有很多很多自己挑剔的东西，包括生活习惯，包括对未来的规划，包括稳定度、安全感。真的，对我们男生来说很。刚开始教男生不一定会想那么远那么多，没错，所以可以放宽一点，放开一点，这样的感觉啊，就是大伯金牛座，但我不是讲我老婆呀，一点都不奇怪，感觉，直觉，对，那再请教一下，这位人妻，为什么会故意穿成这样？他的心态是什么？他就像上，本身我已经51、52岁了。为什么要理这种头发？就是怕别人说我老。老了，哦、那他是个贤惠的头发剃成太太，他也自己感觉到有点好多了吧？之前那个郭富城头，之前很好看，他有点进入，他有点进入中年莫名的恐惧危机，危机恐惧，其实没有，危机没有，所以他穿得更亮丽，那倒是更年轻，争奇斗艳。但汤老师，你觉得他为什么穿这样？汤老师这种很现实，没猜中就乱讲。曾亚男找来宾吐槽，主持人跳出来圆场。制作单位说要露美腿，然后要露胸，所以我才想说，哎，那我要穿稍微漂亮一点。那你小白，谣言太小了。而且这两个小孩的女生，这种身材都难看。对，而且你没有看过4个小孩的小孩。